小时候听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等你长大就懂了。的确，有些东西在不经历岁月沧桑的时候，真的就觉得它离你很远，即使知道了也未必懂。懂和知道是不一样的，因为懂这个字走心了。就像有些古诗，小时候只会背诵，能默写出诗句里的每一个字，却很难领悟诗句背后的情感，直到长大了，才渐渐能懂。进入今天这期节目，来跟你说说长大了才懂的那些事儿。东经122度，北纬31度。我在中国上海，你在哪里？嗨，子静，我是西南，我在浙江，祝大家晚安。我是小飞，我在甘肃无为，祝大家晚安。嗨，子静，我是可可，我在河南郑州，祝大家晚安。嗨，你好，我是子静，这里是深夜治愈所，我和你的治愈星球。诗人苏轼在《题西陵壁》里写道：横看成岭侧成峰，远近高低各不同，不见庐山真面目，只缘身在此山中。小时候，我们对于这个世界的理解跟背诵这首诗的时候心态差不多。背诵的时候，我们以为背下了，就打通了这首诗的最后一关，就知道了它的全部。这就像小时候我们总以为我们看到的就是真实的，就是这个世界的全部。可是长大了，我们才领悟到苏轼的深刻。有多少人，多少事，并不是我们看到的样子，而且越是亲近，越是身处其中，越是让人难以捉摸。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。生活中很多时候，换个角度，事情便大不相同。李白在《独坐敬亭山》这首诗里写：众鸟高飞尽，孤云独去闲，相看两不厌，只有敬亭山。孤独是分种类的，因别人而起的孤独常常会使人倍感失落乏味，因内心而起的孤独才能让人获得最极致的充实。世界上只有一种英雄主义，那就是当你看穿生活的本质之后，依然热爱生活，而享受孤独的人向来如此。如果有一天你懂得了与山水共清欢，你就明白了李白，你明白了李白，也就理解了孤独。王维在杂诗里写：君自故乡来，应知故乡事。来日绮窗前，寒梅著花未。以前总是困惑，既然那么思念家乡，为何不关心一下父亲兄弟亲朋旧友，而是去询问一枝梅花的近况呢？长大了才知道，有时候那一缕乡愁就是系在家乡的一棵树一枝花上的。漂泊在外的人总说想念妈妈做的菜，难道是嘴馋吗？当然不。寄旅他乡的人反复念叨家里的床睡得踏实，难道胆小吗？当然不。包括杜甫的月是故乡明，任谁都知道家乡的月光并不比外面的明亮，但是在游子的心中确实是这样。对一朵梅花的牵挂，没离开过家的小孩子怎么能懂？
纳兰性德在《余中好握手西风泪不干》里写：握手西风泪不干，年来多在别离间。遥知独听灯前雨，转忆同看雪后山。凭寄语劝家餐，桂花时节约重还。分明小巷沉香缕，一片伤心玉化难。朋友间最真切的关怀，莫过于这句好好吃饭。那是知道你风餐露宿之后最妥帖的问候，最质朴的温暖。那是懂你黯然神伤之时最容易被忽视的地方。最好的友情，不是与你把酒言欢，并肩看似水流年，而是在你不得不远去的时候，还能明白你的苦楚，心疼你的艰难，替你思量一粥一饭。如果你也有这样的朋友，请一定倍加珍惜。韦庄在《三塘东湖作》里写：满塘秋水碧红城，10亩菱花晚镜青。井洞新桥横地东，暗铺芳草睡娇惊。缠头叶破当湖落，月岛秋帘入浪声。何处醉天诗客兴，黄昏烟雨乱蛙声。在韦庄笔下，秋日的池塘自有其美。满塘的湖水碧绿而澄清，菱花水面如明镜般清明。湖上的新桥如一道彩虹，夜晚一轮禅月落湖中似沉碧，山峰倒影入波浪，像莲花新生。其实你若爱，生活哪里都可爱。做好自己，懂得用欣赏的眼光看待这个世界，懂得用乐观的态度应对不好的人与事。久而久之，你周围的风景，你生活的状态，都会跟着变得美好起来。